舞弊券的绑定是不是出现漏洞呢？嘉义有一名王小姐，她到超商登记纸本的时候，却发现她的身份已经被冒用了数位绑定，而且还是 LINE Pay 的共同绑定，怀疑可能是遭到了前男友冒用身份。而另外呢，在高雄也出现了类似的状况哦，有一名男子呢，他被诈骗集团曾经冒名，六月的时候呢，把所有的证件全部都换新了，不过呢，这舞弊券还是被冒用绑定了，让他是赶紧报警提告。帮揪出真正的凶手是谁？警局外拿出报案记录，王小姐气坏了，因为前一天要去超商预约直奔五倍券，但荧幕上竟然显示已经被数位绑定，还是主绑人。调阅官方资料，身份证正确，但电话不是自己的，用的是 LINE Pay Money， 绑定时间24号下午3点多，这也是全台第一件。很错愕，但我从来没有使用 LINE Pay 跟信用卡。王小姐怀疑盗用者利用个资注册 LINE Pay Money， 再透过政府官方登录平台输入被害人身份证字号、别人的手机门号、出生年月日，最后验证 LINE Pay Money 免健保卡就能绑定，让王小姐连退都不能退，怀疑可能是前男友冒用身份。这个到底怎么回事？为什么会有那么多的漏洞？五倍券被冒用消息一抛网，立刻有高雄另一名网友跳出来说，他也是这名被害人，身份曾经被冒用来诈骗用，六月证件全面换新，五倍券被绑定，身份证字号正确，但电话号码别人的，用的是拍钱包电子支付，绑定时间22号上午11点多，绑定银行也不是自己的，立刻报警提告。可能触犯的妨碍电脑使用罪及伪造文书。警方着手侦办，取得嫌犯数位资料后，才能向经济部重新申请五倍券。只是这两件冒领都是透过行动支付，也难免让人怀疑系统是否出现了大漏洞。记者侯坤、王硕宏、傅仁、嘉义、高雄报。